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帕帕神技农。夏天到了，天气非常热，那么这个时候空调就成为我们每家每户不可缺少的电器啊。但是空调它耗电量非常大，怎么办呢？接下来我有几个方法可以教大家在使用空调的同时，大大减少空调的耗电量，大家一起来学习一下。第一，不要让阳光直射空调。夏天空调在家里耗电量非常大，那么在使用空调制冷时，不要拉开窗帘，少开窗户，以减少阳光的照射和热度的影响。第二，空调的温度不要设置的过低，温度越低，耗电量越大。家里空调制冷时，我们最好把温度设置在25度到28度之间，这样约比低于25度的状态下减少6%的耗电量，省电效果非常明显。第三，睡眠模式。空调进行制冷运行时，选择睡眠功能后，空调的温度每2小时自动升高1度。睡眠温度可以减少环境温度与实质温度的差距，风速自动降到最小，可以防止被吹感冒。同时，内机的噪音也最小，压缩机容易停机，达到省电的目的。第四，和电风扇搭配使用更清凉。电风扇和空调搭配使用，不仅可以提高空调开机时的制冷效率，我们还可以适当的调高空调的温度，将广为接受的室温26°C提高到28度，这样既省钱也省电。第五，就是不要频繁的开关机空调。有的朋友把空调打开以后，房间的温度降下来了，这个时候就把空调给关了，等房间的温度上升了，有点热了，又打开了，这样以为会非常省电，其实这样不仅不省电，而且会非常耗电啊！因为空调就在开机那几分钟是最耗电的。我们打开空调以后，房间的温度到达一定的温度时候，恒温的状态下，空调几乎是最省电的，所以大家放心使用，不要频繁的开关机空调。好了，那么这几个小妙招呢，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了。希望这个视频能给大家带来帮助。喜欢我的视频可以关注一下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